接下来进入我们爱的考验，掌声有请两位女嘉宾再一次上场。哎，好了，请看大屏幕，在我念的过程当中选择一道题来问对方：一，介意我经常出门聚会吗？二，介意我还需要补贴孩子吗？三，介意我退休金少吗？四，我不想搭伙你会登记吗？五，会拿我和前任比较吗？六，生病能照顾我吗？有请我们的四号女嘉宾选择一道题。六，生病了能照顾你问一医生这事儿。那没问题，是不是啊？病人都能照顾呢，何况家里的病人呢，是不是啊？不但照顾好了，还能照顾好了。哎，对，彻底给你治好了。来，谢谢。三号女嘉宾，我选二。二，你介意我还需要补贴孩子吗？我儿子他有房贷，所以我得。你会从你的自己工资里拿，还是需要对方给你？搁我的工资里拿。啊，好，能接受吗？这个我要考虑考虑。也就是说，您今后希望。俩人在一块儿之后，钱搁在一起花，是这意思吗？我搁在一起花，我认为我们自己有自己的小天地。男嘉宾选择一道题来问对方。五，你会拿我和你的前任做比较吗？不会啊，不会。所以不会有花心的阴影笼罩在男嘉宾的身上，是吧？对他特别苛刻，嗯，一斜眼都不行。不啊，不会，是不是？不会。啊，你会彻底的翻页是吧？好，来，接着请三位来到我身边。好的，接下来进入我们爱的选择心动时刻，来，花交在男嘉宾的手上，来，有请三位背对背站好，因为今天在场上的以及我们在现场的所有男女嘉宾都非常的优质哈，很难得能够碰得这么巧，所以我希望大家慎重考虑之后给彼此一个机会。也不好说，我可不敢保证，这个我没有那眼光去保证他。我的判断呢？好，在我倒数三个数之后，做出你们最终的选择。三，我和我的祖国一刻也不能分割。二，男嘉宾，您对于这种自学针灸、没事还扎自己、扎别人的这种做法认同吗？那好了，男嘉宾，你戴针吗？你干嘛？戴针了吗？一，请选择。